大家好，我是倩珊。相信很多人都会一直觉得，为什么我的影片要以科系为主，或者为什么我要拍科系？那今天就要来跟大家说说，为什么我会拍科系的主题呢？首先是因为我觉得我的身份是比较特殊的，因为我是大学没有考上台清交，可是硕士的时候进了台清交，就是别人觉得比较梦想中的学校。然后毕业之后呢，我又进了大家觉得很优质的公司，我进了台积电，是个研发工程师。但最后我却离职，选择出来做 YouTuber， 因为大家都会蛮好奇说，为什么我会选择这样子的一条路？那如果重新来过的话，会不会比较好？所以呢，我觉得用我的角色去跟大家聊聊关于生涯规划啊、职涯呀，会是一个蛮适合的。第二个呢，是大家在选科系的时候呢，其实都没有对这个科系有特别的清楚。很长时候我们都是听邻居说，或者是朋友的朋友说。我相信大家一定都有这个经验，就是你在高中的时候，或者是你现在就是个高中生，然后呢你就会对一些科系是比较有兴趣的，但是呢你又不能很确定你想象中的这个科系是不是跟现实是一样的，然后你们就会去听很多很多的意见。那一定就会有遇到，就是妈妈遇到邻居，然后会跟你说，小明啊，那个隔壁邻居的哥哥就是念电机的啊，你去问问看他的意见的。这时候你邻居哥哥呢，就是会有两种反应。第一种就是啊，电机很累啦，不要念啦、啊、这种。第二种就是哦，电机很好啊，但你考不上。就是通常你要遇到一个愿意给你真正的建议的人，其实并不是那么的多，或者是你根本就没有邻居。我觉得每一个人，可能你遇到的人都没有办法这么的客观去跟你分析，也许他有私心，也许他是自己也不是那么的清楚。所以我觉得我去找更多更多的人，让你们有更多更多的意见，用他们的主观，然后让你们去判断你们的客观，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所以我才会选择就是从我身边的人开始，就是他们是不同科系的人，然后我请他们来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科系他在念什么。当然因为他们是他们的主观，所以也并不是说一定完完全全就是正确，但是我所希望的就是可以让你们有更多的邻居，更多的亲戚，可以让你们有更多的资料库，可以去更客观的判断你到底喜不喜欢这个科系。所以也希望大家就是可以对我的来宾们仁慈一点，因为每一个人看到的角度本来就不一样，每一件事情摆在眼前，每一个人的解读本来就不一样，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有那个自己的判断能力。相信大家呢，在不知道这个科系之前，其实也会去找非常多的资料。那我觉得我想要提供的也就是像这个样子，就是有更多的意见，然后更多的资料让你们去参考。但是就再三强调，就是每一个人都有每个人主观，你应该要自己去判断哪些是对你有用的，哪些是听听就好。第三呢，就是我想要请大家多听听看不同人的不同的声音。我觉得在我自己大学的时候呢，我看到不同科系的人，也许是跳很大，因为我是理工科，如果我看到一个文组的同学，我会觉得他的书很像天书，然后也会觉得他们期中考期末考都在干嘛。也许对理工科来说，他的期中考期末考比较多都是考试，但是对文组的同学，很多人是因为报告。那我就会很好奇，在同一个时间点，除了我以外的其他人在干嘛。我觉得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多了解一点和自己不一样的人，也许对这个社会就可以有多一份的理解。最后一个当然就是因为我自己的兴趣啦，因为我自己的背景就是不是一条直径嘛，我绕了一个圈。也许我也曾经想过要不要念表演艺术系，然后我曾经也有想过要不要念文组的啊，或心理学啊，或什么什么什么。其实我自己对不同领域的东西是比较有兴趣的，所以我会想要听听看不同的人他们的逻辑思考是什么样。像我自己出来工作之后，因为离开了科技业，其实我共事的很多人其实都是来自四面八方不一样的背景的人。那我就会发现，其实对各个科系或者是对每个不同背景的人，如果你有一定的了解或理解，你会在相处上面会更顺遂。像我就是一个理工科出身的，那可能我遇到事情的时候，我的逻辑思维就是会是某一种模式，会是比较调叙式或是怎么样。但是不同的背景的人，他可能处事的方面会不一样，他的逻辑思考的方式方向也会和你不同。所以我觉得多了解不同背景的人，也可以让你学习自己
自己领域上面的不足。我相信有很多是高中生或者是大学生在收看我的影片，可能也会很迷茫，就是不知道自己该选什么，或者是不知道自己选对了吗？走了这条路之后，会不会离我真正想要的越来越远？那我个人是觉得，只要适时调整都是好的。我觉得在走每一步的时候，其实都没有人可以很确定自己选的就是对的。那或许我们应该更了解的是，什么是我们觉得我们不要的。我以前也很常找答案，因为我就是那种很乖乖念书的小孩，课本里面永远都会有答案，考试永远都会有标准解答。当我非常非常茫然的时候，我甚至是会抬头望向老天爷，然后问他说，所以你要告诉我怎么做了吗？我们实在太习惯就是有人告诉我们标准解答怎么走，可是人生却没有，人生的选择里面只有取舍，只有哪一个更适合自己。当你在选择的时候，永远永远都会有舍弃掉的部分。这是我最后学习到的地方，就是我再也不会去困惑说我到底选的对不对，因为只要是我选的，我就必须让这个选择变成是对的。像我也许现在我的选择里面，我的工作并没有用到太多的物理背景，但我也不否认在理工科这几年我所训练到的逻辑思考能力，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可以一直伴随着你的。只要你不浪费你的光阴，其实你花时间在哪些部分上面，你就一定会有收获，你在哪里种下的就会在哪里结果。所以勇敢的去做选择吧。多数人其实在选择的时候根本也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对的，那如果你选对，那你就真的很幸运，那你就继续往这条路继续走下去吧。那如果你选了才发现这个不适合你，那绕个路也会有不一样的收获啊。最后当然就是想要借由我的影片来让你们更了解不同的科系，让你们在做选择的时候可以那么一点点的不茫然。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然后继续把每一个影片看下去哦。谢谢你们的支持，我会继续拍影片的，加油哦。对，然后刚刚其实有一个朋友也跟我分享，就是他在做选择的时候他会考虑的点，然后我觉得还不错，就是分享给大家。我觉得很多人多数的人在看到自己喜欢的东西的时候都会看到它的优点，那可能你一次喜欢了很多科系，所以你不知道该怎么选择的时候，我觉得有一个建议还蛮好的，就是你应该要去看看他们各个科系的缺点，看他这个缺点是不是在你可以接受的范围内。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出发点，大家也可以参考哦。啊，然后如果想要看我更多有关我自己的背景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像是为什么我会毅然决然的选择离开了科技业啊，或者是当初没考上台清交的心情是什么，或者是考上台清交或者是进了台积电的心情是什么，都可以在底下留言。那就希望我的科系影片可以给你们更多更多不同的面向，让你们更有办法去分辨什么是你们想要的，什么是你们不想要的。那记得喜欢我哦，呵呵，我们下次见啦，拜拜。